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萌萌。今天又到了新的一天了。我的室友已经，因为他明天要回国嘛，然后就去做核酸检测去了一早。我呢在房间接了个视频，就收拾好东西。我们等会儿要2个人一起出发去乌拉圭唯一一个世界文化遗产小镇。东西收拾好了，现在就要出发去码头了。我已经把行李寄存好了，房也退了，在路口等一个出租车。听说在阿根廷，手机在马路上是不能拿出来的，容易被抢。但这边出租车，都是打表的。今天呢，就是跟这个待了将近1个月、3个多星期的团友们分别了。他们有的回国了。正常的话，我们旅行团今天还是有一个 tour 的，是去看那个赛马球嘛，因为阿根廷的。赛马球是很出名的，1个小时我去看了，反正来日方长。现在这一趟旅程呢，也算彻底结束了。像我这一趟行程的总共的一个花费是$6100左右，总共是花了$6100。像这个价格应该是整艘船上最便宜的，因为后来我也打听了一下嘛，大概整个船上70%的人付的款都是在13000以上，然后他们还要买保险，加上保险的话就$15000左右。如果你1个人的话，还要付房间差价，大概就是2万多刀。像除了我，还有一些人是抢到了跟我一样的 last minute， 但是他有2次 last minute， 一次是打了4折多，而我抢到的是打了3折的。比3折还要再低一点点，幸运，挺幸运的。但是听说他们说，因为这几年的原因，客人少，所以我们很幸运能抢到这个价格。如果你们要去南极的话，不要按照我这个标准去找，我挺幸运的。还是怎么说呢？这一次南极之行比我想象中的要快乐很多，而且由于我们这艘船不是人少嘛，它是规定的一个载客人数在170多，但是我们其实船上的一个载客人数只有104个，然后所以说导致了我们一个上岛的就是几率很高，但凡就是能上岛我们都能上，因为去南极这个岛啊，每一次呢就只能上100个人我们整个船就差不多了，因为还有一些是划皮划艇的嘛，减去皮划艇的我们人还不到100呢，所以说基本上我们不用怎么排队呀，说今天只能100人上，因为有的大船呀几千个人的只能巡游，然后有的几百个人的呢，那说哎呀今天这个岛只能上100个人，那你们就得找下一个了，就这么轮着来的，所以挺幸运的。而且还看到了好多的企鹅啊！这辈子没想到看到了7种企鹅哟，这辈子一定要去一次南极，看看这个世界上还有这样一面。但是近几年来，其实像看了一个那个变化的嘛，从最开始的一个冰川的面积到现在越来越小了，好多冰已经融化了，然后都开始长绿草地了。这可是我们人类为数不多的这种净土了。在南极这一趟，真的要学会保护好环境，爱护好我们的这个地球大家园吧。我今天要去乌拉圭玩了。乌拉圭是一个很少人去玩的地方，然后今天要去的这个克罗尼亚呀，它就是一个很小众的一个地儿，不怎么多游客去了到时候看看吧。我已经跟我的室友会合了，现在是等着 check in 了，要坐船去了。在这里已经拿到我们的船票号了，然后要去2楼，先去过一个阿根廷海关，再过一个乌拉圭的海关，然后我们下船的时候就直接不用过海关了，他们都是在一块儿的，在这边就是一个这样的。我已经盖好了阿根廷的出境章跟乌拉圭的入境章了，哇，我都惊呆了。他们是那个正常移民局，不是出关的时候一个海关口一个那个小工作室、小房子、玻璃房嘛？但是在这儿里边是一个窗口，里边坐2个人，这边是阿根廷，这边是乌拉圭，就这边排了队，然后这边再盖章。2个国家的移民局居然在一个小房子、玻璃房里面工作，然后特别方便。我们入境之后就可以
不用再过海关了，就是排队的人有点长。我已经上船啦，上的比较晚。有桌子的都被人家坐上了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这艘船是什么样的。这是一个有桌子的区域，然后这边是可以买咖啡，买一些吃的，然后前面就是这个正常的这种椅子，旁边都是有玻璃可以看到风景。那边估计就是他们比较贵的 VIP 舱了，然后有厕所，有电梯，一共是2层。它这还有一个那个 duty free 的一个商店。船已经开动了，现在我们就在拉普拉塔河里面，这可是全世界最宽的河流。从布宜诺斯艾利斯坐到克罗尼亚的话，总共要开1个多小时的船，大概就这样的。哇，黄，河水是黄的。现在走过它这个免税店看看，这地下一层，酒、手表、手机，这什么电子产品都有。我们已经到达乌拉圭这边了，你就能看到他们这些港口城市了。我逛了一圈，给自己买了一顶绿帽子，人生总得带点绿，衣服绿色的，帽子绿色的，耳钉绿色的。马上要下船了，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坐的船了，它还是可以载这个车呀，都可以载的，是当地阿根廷一个很大的一个公司。下船了，看到这边有租自行车、摩托车，还有小车的。租这个自行车是5刀1个小时，20刀一天。因为我们报的这个是1日游，所以它还有一个城市，就是散步在城市的，有走1个小时，还有一个讲英语的导游。当然，它有2种语言选择，一个是西班牙语，一个是英语。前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 Walk Tour 的团队了，这就是乌拉圭了。这个城市是先后被葡萄牙跟西班牙殖民过，所以这边可以看到很多葡萄牙和西班牙的一些建筑风格。我们已经往它街道上走了，他们这儿也喜欢把房子刷成各种颜色的。现在这里是个博物馆，我们进去博物馆看一下。这里的门票大概在26块钱左右。各种各样的石头，没有讲解，因为它写的全是西班牙语，看不懂，都是石头，还有编号的石头。对，这边估计是一些什么矿物质的石头吗？还有颜色了。诶，它还有这个尖尖的。还有编号，这边就是一些陶罐，估计他们以前做饭的一些器皿。这就是一个模型，就是这个克罗尼亚的模型，整个就这么大。这一块打了90多年仗，那个向导说打了90多年仗，就是葡萄牙跟西班牙来回的打。今天你打赢了，明天我打赢了。这些是枪，这玩意儿是啥来的？这个我就不知道了，但是我都可以拍给你们看，你们看得懂的看不懂的我也没办法，因为我也看不懂。这是以前的画儿，哇，这个眼睛好袖珍啊！谁有这么小的眼睛？这以前的这个笔、望远镜、乐器，然后还有个小天平。这个小盒子上面的雕花，这个还是用贝壳镶的，木质的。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扇子，这个扇子，哇，这么多！因为他们以前打仗的时候是会带家属来的，打赢了就在这个岛上待着，所以带着家属来打仗。哇，都是贝壳做的这个扇子呀！哇，你看这个扇柄好漂亮，还有雕花，上面是他们以前的这种画儿，这还是蕾丝的。这个以前的发饰都是这种贝壳类的。这还有一些鞋子、服饰、时钟。这边就是他们以前这边家里的摆设了，小沙发，
灯，有钢琴、手风琴。这里是雕塑，1806年到1807年，带刺的枪。这边是一些武士刀。这个我在想，是不是以前他们弹药的？这里就有一些瓷器。哎，我真的是愧对大家，看不懂这个西班牙语，真看不懂。有烛台。这有一个很老式的缝纫机，嘿嘿，这样的。这应该是以前洗衣服的洗衣板，然后厨房加一些炊具。这里有一些那个时代的画儿，然后船的模型，老的钟，椅子，这以前的服饰，画儿，西班牙风格的。这里有一个动物的这个骸骨，这是什么动物啊？这个脚趾头这么大，哇，这个尺寸好大。脚丫子是这样的，骨头还有个尾巴。哦，是这个吗？有可能。那这是个什么熊？这边还有好多这种，这是野猪的，这个是什么的？这个是什么的？这是马的，那是乌龟的，这个是什么的？这个是鹿的，这个是什么的？这个是长颈鹿的。我真棒，我知道好多哟。这是个什么乌龟的？这里还有那个生蚝呢。这个解释我自己都笑了。这应该是一个巨大的龟壳吗？我猜是这样。猜不对就算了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小孩好可爱。你看他的化石是这样的。看，我们来到了一个鸟类的天堂。这有好多鸟，黄色的、绿色的、红色的、彩色的鸟。什么鸟不认识？这还有好多种鸭。这还有鹰，猫头鹰。他们都在看着我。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猫头鹰有这么多种，还有点瘆得慌。这边你看，全是蝴蝶，这样的蝴蝶，这样的蝴蝶标本，它们好多标本哦。这样的蝴蝶标本，这个好漂亮，这个。然后，好多好多漂亮的蝴蝶哦。这个还有点像那个我小时候养的蚕，孵化出来就是这种。这边是孔雀、鹦鹉，这边是一些贝壳类的，看这样的。这里到鼠科了吗？各位，鼠兄、松鼠，这是不知道是啥，珊瑚、海星，砗磲。他们这儿居然还有企鹅的那个，你看这是麦哲伦企鹅，这个。